哦不会是我的。星期三，快和阿嬷打招呼吧。好，来，这个给你。哦，是放在嘴巴里的吗？我但这个都不会说话了。这个也拿去。哦，是这样用的吗？这些是什么？喜欢吗？真的很大一个。你听我说，我们走吧。我们在哪儿啊？不过我喜欢这些蜘蛛网。我带了东西来哟。想看吗？是什么？特别帮你带的呢。哒啦。你闻一下，多清香啊！看看这些缤纷的颜色，有绿色、浅蓝色，还有绿色。阿嬷，我也有拿菊花哦，你看，好像变成一个花园一样。这正是问题的所在。不过这一盆又有刺又冷耶，完美极了。不，别拿那个！我的鼻子啊，我看到刺了。你看，你看，别担心，这很容易解决的。不会吧？就只能这样了，宝贝，不会痛的，轻轻一吸就出来了。你看，真的很神奇哎！换你了，小甜心。我不是很确定，我有个更好的主意了。我有很多可以用的工具。Hello， 小家伙们，该选哪一个呢？这个看起来很合适。来把它吸出来吧，瞄准，然后出击。这真是太可惜了。你确定你真的？赶快把植物都拿走了！到底谁不喜欢花啊？看看这些柳橙，好像在下维他命 C 雨一样啊！哇哦，看看这个宝贝，大小刚刚好。哇天哪，我一定是在做梦吧？你流口水流的全身都是。我要吃柳橙。看看这些小美人。没错，美呆了。来吧。不，我不要啦。还好啦，只是还好啊。这下糟糕了。装回去就好。我知道了，可以想些变通的方法。还好我有带这个。把小块的柳橙放进去，然后把助推器放回去。我称之为柳橙注射器。干杯！真是美味可口啊！实在太好吃了。要来一点吗？当然不要。我有我的工具。先把皮剥掉，然后放进榨汁器中，然后倒进杯子里。没什么比这更新鲜的了。干杯吧！哇哦，看看这里，好像柑橘仙境一样。阿嬷，能在这里看到你真好啊！快喝吧！来擦吧！嘿，不，别担心，阿嬷，一切都不会有事的。我已经全副武装准备好了。来吧！不！是泡泡机了，阿嬷，看看这些泡泡，你这是从哪儿来的？等等啊，你有看到这块抹布吗？把它放进水里，然后扭干，接着挤一点肥皂在上面。
后用手像这样把它抹开。准备好吹泡泡了吗？哇哦，你自己做了一个泡泡机呢！太棒了，泡泡万岁！你真的超可爱的，阿嬷，看看你的小脸，多好捏！这让我想起了一样东西。哇哦，这些是什么啊？超怪的，跟着我的步骤做就对了。接着把面皮折过来，然后用叉子压紧边缘，看起来很棒吧？我的小肘子，你也要试试看嘛！我怎么可能那么闲呢？换我了。准备食物，当然用越少时间越好。只要把一团面团放这，然后压下去，加一些肉进去，什么肉都行，然后对折一下。每次出来的成品都超完美，瞧，看看我做起来比你快多少。阿嬷还在做第3个呢，我做的可开心呢。哦，你都快包完了，看起来是哦。我做了3个，放过来这边吧。你有预热烤箱吧？哦，看起来真是太赞了，怎么样？吃起来也超赞的，做得好！每天一苹果，哦，哈，哦，有没有搞错啊？这东西是怎么回事啊？看看它，搞什么鬼啊？嘿，我的苹果！好多汁啊！等等。好了，我帮你搅好了。你看，阿嬷。哦，也太恶了吧！不要啊，随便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有比较卫生的解决方法，不需要用口水的方法。来，现在要转一下。有看到他正在削苹果皮吗？看着。哦，好啊，我有在看呢。哦，我的妈，这房间怎么在转呢？哦，然后苹果就削好了，给。不了，谢谢。我用我的小刀就好。还有一些其他的东西了。铁丝应该够长了，像这样把它弯起来，放在刀片的上方，这样削下来的皮就不会到处乱飞了，超级好用的，对吧？全部削好了，干杯吧，阿嬷！真是好吃。哦不，这很不健康啦！那是我的最爱哎。你有看到我的牙齿吗？我就是吃垃圾食物才搞成这样的。吃一片不会怎么样吧？真的好久没吃了。哦耶！我是说，这个对健康好多了。那不然香蕉呢？你不是喜欢吃西瓜吗？这个或许可以。我帮你把它切成片吧。不，我有更好的方法了。那个可以吗？不够锋利。叮叮叮，又太锋利了。那个东西如何？我想优胜者出炉了，来吧，让我们见识一下你的功夫吧，小刀片。实在是太轻松写意了。中间还有这个小家伙。我不确定要用这把刀。那个洋芋片罐子如何？啊！把它压进西瓜肉里，好啊，记得要完全压到底啊，然后再拉出来，把它倒出来，切成片就可以了。看起来很厉害，对吧？看看这些西瓜，要来交换一下吗？我想也是可以了。
一片换一片。不错嘛。我要去刺青的刺青。Brian 在那边。不会，我不怕针。我该去跟他讲话。我好看吗？来吧。你需要帮忙吗？嗨 ，Brian。嗨，你好吗？泰迪熊，我也有一只啊。我是说，喂，那是我的，有够可悲的，还回来！哦，只差一点哦。住手！嘿，大家放松。对，或许你说的对。抱歉 ，Lizzie。贝迪，那样很不酷哎。那是我的羊毛，独角兽。哦，真不公平！是谁？哦，是你啊，宝贝。你还好吗？我不想讲。小青青，别哭，你有阿嬷。没事了，我得自己面对。Brian 为何跟他在一起？怎么会很登对？我在想，我早该知道这跟男生有关。我知道该怎么样处理。来吧，请坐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阿嬷，你知道自己在干嘛吗？这不是我第一次要吸引男生注意了。你以为我怎么把到你阿公的？你别动啊！哇哦，老太太，抱着剪刀。没关系，我有备案。我回来了。那是什么啊？这是烤肉炉。我们要吃汉堡。没有，但我需要木炭。我们得帮你换造型。这男生喜欢黑发女生，所以跟你的金发道别吧。你说真的吗？对，我要加点柠檬汁，只要稍微挤一下，应该可以了。再把它捣成膏状。我不太确定哦。好吧。看来不错，应该准备好了。预备备。这是为了 Brian。可不能忘了手套，这个肯定会烂糟糟。我需要一大把，然后直接涂在你头发上。哇哦，你看那颜色，好暗黑又好前卫。我开始后悔了。欢乐一下嘛，快好了，很好看。真假？你不是说客套话？哇，看起来好棒哦！我不该怀疑你的，真的适合我。真的好看，让我仔细瞧瞧。我们还有事要做，来编辫子，这样会很可爱，做法又简单。我们可不能忘了另一边。我蛮满意的。哇哦，我好喜欢，谢谢阿嬷，你最好了。小青青，来抱一个。我们该把眼镜拿掉。好主意，我觉得好漂亮哦。我得做指甲，我负担不起美甲，所以得自己做。什么颜色的指甲油我都有。我该用什么？选择好多哦。有点太鲜艳。那这一个呢？跟我的臭脸不搭。就是这个了，肯定会超好看的。瓶子是空的，全都没了。每次都这样。等等，我可以用黑笔来把它拆了吧。我只需要墨水夹，还需要碗，希望这样有用。我得用吹的，墨水应该会流出来，就像这样。我晕乎乎的。我要拿把梳子沾上墨水，就可以用它涂指甲，很完美，颜色上的很好。我只要等就行了。一旦干了之后，我就有黑指甲了。哇哦，好漂亮哦！我得让阿嬷看。接着，嘿，阿嬷，你看我的指甲，很好看，小乖。我自己画的，看起来好专业。确实如此。不，阿嬷，你做了什么好事？你得小心点。我很抱歉，来帮你清干净吧。我烘焙的时候太入迷了。没了吗？
我应该都擦掉了。你在看什么？你的皮肤有如瓷器，把手给我。哇，我变白皙了，因为面粉。哇，跟化了妆一样。阿嬷又成功了，我得去准备了。哦耶！来吧，女孩，没人会这种舞步嘞，摇摆吧！哇呼！我超爱这歌的，真是活力满满，什么也无法阻挡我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啊，嘿，那书呆在干嘛？瞧瞧他！天哪，也太烂！这边请啊！把灯关掉。这些是我们的有趣女孩。选我！不选我！记得不能后货，特别是这位。你在说我吗？这就算了，没关系的，宝贝。怎了？我喜欢你的胡子。真抱歉，这简直是拍卖区寻宝，我就知道这是个烂主意，肯定有个不错的孩子。等等，你看到的跟我一样吗？我可不会，他颇怪的，兄弟，我们就选他。但是，哈，怎么回事？你跟我们走吧，回家喽。拜啦，鲁蛇们。这还没完呢。随便。啊，通通都干净整齐，房间好了。Hello， 这是我的新房间了。所以现在嘞，这是什么？不，这可不行！我才不要扶他们起来。我先走了。似乎得来点大改造。我才不喜欢粉色。拜了。哦耶，感觉真棒。拜了。这才是我的风格，有个性多了。蜘蛛网一定要的啊！越来越有家的感觉了，可不能忘了自己。需要点新衣服。这才是我的风格。啊，甜蜜的家啊！这什么可怕梦魇啊！宝贝，你把这里整顿的真棒，超有你的风格，超美的。你得装饰一下我们的房间。好啊。我想要来跳个舞，其他女生只是在嫉妒，她们没有生来的韵律感，她们才无法做这个动作。哈？这什么啊？以前没看过哎。里面有什么呢？或许不是好主意，但不来一下很失礼。妈收集了一堆垃圾，这是垃圾，又是老鼠，真无聊。下面好像有东西。这是妈的。这东西是怀孕了吗？我总是想有个弟弟妹妹。待着，别动啊。好啊，来吧。嘿，我在跟你说话哎，宝宝呢？我开始不爽了，或许你需要个按摩。好多了吗？哇哦，有东西冒出来了。啊？你哪来的啊？这跟我预期的不一样。嘿，姐姐。我们会是好闺蜜哦。你喜欢蜘蛛吗？我有只可爱猫咪。我们合不来的。这是骷髅吗？酷啊，是骷髅哎，这才是我期待的反应。走吧。这里面也太暗。不行。这才像话啊！现在太亮了，谁开了灯啊？傻鬼！好啊，这真奇怪。是谁的呢？别想要我亲啊！我知道是谁了。得有点耐心就是。逮到你了，这是怎样？你每次都这样。怎么回事？瞧这房间，整个超乱。你怎么这么不乖？把它清干净，我认真的。立刻听我解释。糟糕，都是你的错了。气死我了！你烦死了，得给你点教训才是。你以为你能赢我？谁怕谁？哈，我赢了，好好打扫，给我清得一尘不染。
动作快点，别忘了图片啊！很好，快点啊！妈都生气了。哦，很重吗？你真得多锻炼。你好了吗？都清干净了。我来检查哦。目前还不错哦，应该还行啦。但你忘了一件事。哎呀，我输掉了。你干嘛这样看着我？哇哦！你干嘛这样啊？你完蛋了你！给我回来！你躲不了的，你无路可逃。我逮到你了。差一点。不，别啊！够了，这滚一边去！现在我可真生气了。你被困住了。放弃吧。我说什么？我说把这团乱清干净，你弄得更糟了。啊，我啥都没做。我刚在做指甲。天哪！有这必要吗？相信我，就是有。那接下来嘞？有很多得做呢。你转个圈呢？一定要吗？耶！哇，真头晕。啊，这我喜欢。我一直很想试这个黑酷风，还真暗黑，我真开心。等等，就会毁了我的造型了。我得神秘点是吧？这才对嘛。耶！这是什么？那是手吗？把它拿走啊！少了点东西，等我一下啊。得用这小工具帮点忙。认真吗？这能改造你的指甲。哦，酷哦！好啊，来吧，我把指甲放进去，然后我按。哇哦，我指甲上有蜘蛛，超棒的！谢啦，来做剩的部分吧。没问题，这简单又快速，这真好上手，可不能忘了另一只手。我来，时尚警察就要做好任务。你真厉害！我是啊，看起来超毛的。现在嘞，我有个影片给你看，你得做这个舞步。这我应该行，看起来没多难，挺有趣的。我来试试吧，你应该行咯。祝我好运吧。等我。嘿 ，Hello。该上场了，希望我记得舞步。接着嘞，哦对，希望我有做对。啥鬼？他肯定有注意到我，我只需要忘了涂体香膏，手臂还是放下吧。天哪，有够臭的。我得闪了，拜。什么？他上哪儿啊？这个案也太难了。我哪里做错了？别担心，下次肯定能成功。我们先走吧。坐下。或许放弃好了。不，我才不放弃。有了，大家都爱啦啦队。你怎么做到的啊？这假发能让你造型满分。这好像怪怪的。Hello， 拍谁？我的错，我来处理。这样好多了。还没完呢，来一个新鲜造型吧，你肯定会变超美。把发束穿进这发型器里，然后启动，工具会帮你编发，快速又简单，难的都给工具完成。好了，完成，夹个夹子把它固定好。哇哦，你怎么什么都懂啊？我的工作嘛。接着来做另一边。哇哦，觉得自己超正的。这通常不是我的颜色或者造型，但我超爱的，简直是美发巫师。我能接迈尔斯了吗？不，还没，得来化个妆先。好啊，别动啊。鼻子真痒，真是大不同啊！哇，有时我都佩服自己了。所以我变超美了。我最好摘下眼镜。哇，超模糊的。你会需要这个？这我不确定我超不协调的。没关系，看好啊。
就自信点，跟着摆动就是。没那么难嘛。我对你有信心。好啊，我可以的。就是这精神，我就在你后面。我一直很想当啦啦队。哦，他在那，该来让他惊艳了。嘿 ，Hello。来了。就是这样，你可以的。这是哪招啊？我忘了舞步，只有一个办法了，自由发挥，看我的！摇摆吧，女孩，我是舞蹈狂人。这也太伤眼了。他好像惊艳到了。不，停啊！我看不下去了。迈尔斯，等等，你没看到大结尾，白费了啦！你疯了吗？我们得离开这里。哦，电影时间，我能进去吗？是啥味道？哈？味道？恐怖好吗？大概放屁了。嘿，这啥？是玩具，别露出恐惧。这是糖果吗？我讨厌糖果！快跑啊！他哪里有病啊？看来我拿到新的小可爱喽！你真可爱。这我拿了，我超爱吃糖果的。你在干嘛？我在吃糖果啊！废话，给我，滚出去！我有了，你跟我来吧。这还没完呢，我才不怕呢。趁附近没人，或许我能吃点零食，一点点糖果就好。哎呀，告示掉下来了。真棒！再来一点。啊，灯怎么啦？这可不妙啊！哈，妈咪啊！嘿嘿，有用哎！现在我能看电影了。他睡得真安详。拜了。这位置似乎不错，终于能把这个拿掉了。里面真热，我不需要这个了，只少了个东西，我的美味零食。这就掰了，我就不客气了。瞧，它多美呢，超好吃的。怎么回事？嘿，有怪物！等等，那是爆米花吗？算了，是个蓝色的大东西，你有看到吧？他往那边去了，他竟然上当了。嗨，亲爱的。嗨，你看什么看 ？Betty， 我有吃的要给你。什么？这里面一定有东西要给天哪！尴尬哎。你喜欢吗？要这样比吗？张力爆表，够了，住手！就一招能解决了。嘿，过来，你知道该怎么办？挑战时间到了，放马过来！看吧，这是你们挑战的第一关。爆米花，好啊，这应该很简单。新鲜蝙蝠，我今天早上摘的叶子，还得要有巧克力。你看看，最后呢，爆米花粒，我可不能忘了这个。现在要念咒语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米花爆吧！感觉活力十足，这好美啊！我变，嘿嘿嘿嘿嘿嘿嘿，看起来很不错。停了，我最好逮住它，我手边就有纸筒。真好玩，它真的成功了。这样应该够了，看起来很好吃。做得好，我们等着呢。阿嬷，你可以的。嘿，我可以帮你。我怎么帮？手手，我需要你帮忙，把糖果给阿嬷，我就靠你了，别让我失望。那只脱离躯体的手，
多棒的手啊！有蝙蝠味啊！等一下，你背叛我啊！我要把你变成关节糖！哇，他情绪控管有问题。好了，我有一个想法，在锅子里加点油，撒一点玉米粒跟糖果，然后等它煮熟，盖上盖子加速。玉米粒开始爆了，你看，糖果帮它上色，这样应该行了。哇哦，好缤纷！我做好了。我没看过这么美丽的爆米花，真恶心！你会爱我做的。我阿嬷做得好，拜托让她赢。啊，阿嬷你赢！哦，哇哦，谢谢。你的品味真差啊，酥脆。接下来呢？那个不错。嘘。那个如何？你好烦呢。就这个吧。你们下一关挑战跟面包有关。这个我会。这东西要怎么用啊？他在做什么？他响了。喂，他打给谁啊？完美。需要帮忙吗？我只需要等。手脚真快。拿去吧，零钱不用找了。多乖的年轻人，看我拿到了什么？你作弊！你这招我也会。喂，你听得到吗？我要叫外送。哇，快递服务，谢谢。谢谢你了，还不走啊？就这样啊，晚点聚聚吧。你不放弃啊？好了，拿去，这应该够了。根本抢钱，你应该戴面罩的。今天收入不错，看看我拿到什么。木炭，要这样玩是不是？哎，老太太，嘿，要看个酷的嘛。屡试不爽啊！但这是偷窃。很棒，对吧？他回来了。嘿，小子，等等，我们先谈谈，还没完呢。你在我的复仇清单上。别拖我下水，我就要开始动手做了。把一颗棉花糖放在2片面包中间，然后用杯子把它切成圆形，就像这样。再把圆形面包丢进热油里。我要让它漂亮金黄，酥酥脆脆又黏黏。我还蛮满意的，真是无聊。我要怎么办啊？也许我能用这些碎屑。我有一个点子，我要把面包卷螺旋状，把结构好好卷紧，用竹签固定形状。接下来沾上奶油，要把它完全包覆，然后放在糖里面。好了，甜甜又美味的零食，几乎跟我一样甜美。你真的 ，Daddy。我一点也不在乎。我觉得我阿嬷应该获胜。你人真好，运气不好。做得好，大概吧。天哪，真饿，整个要没能量了。你来帮我的吗？对耶，可以把巧克力放进喷泉里了。巧克力肯定能给我需要的能量。等等，我的糖果怎么了？怎么我这么衰啊？真讨厌！成功躲好了，他不会发现我在这的。你干嘛啦？放开我的头发！住手！好了，我来了。瞎会啊！是你吃了我的巧克力。怎么不希望我吃就不应该把它放到外面啊？真不敢相信你这样对我，你最坏了。他在说啥啊？等等，巧克力喷泉大挑战。瞎会啊！哇哦，我超爱这件衣服的。瞧这美味巧克力喷泉，这地方真棒，真期待接下来会怎么样。嘿，瞧，他在跟我们挥手呢。嗨，我们也在这。你对我们做了什么？你得赶快处理好。什么？我被粘在椅子上了，这不好笑。别笑我了。
你觉得接着会怎么样？哦，小手在那，他似乎在拿东西给我们。那是弹弹乐吗？哦，接得好。我也有吗？耶，好哎，丢给我。瞧，我拿到爱心的，我超爱爱心的。现在这是啥啊？巧克力糖果。耶，我也拿到巧克力糖果，这最棒了。哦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我对巧克力糖无感。班拉糖果 ，Hello， 眼球软糖，这种糖果好多了。拿出我的恐龙，但好像太缤纷了，来加些蜘蛛吧。如果蜘蛛还不够，来点虫子如何？虫子、蜘蛛、恐龙，夫复何求呢？瞧这蓝色糖果颜色，超美耶！我把它放这了，好哎，超刚好的。但现在我需要些巧克力。瞧这巧克力流进漏斗里。现在把巧克力倒到糖果上。我竟然还没开始吃呢。瞧，填满弹弹乐的巧克力多完美。现在该来上点眼球软糖了。瞧这眼球多黏多软。把它压到蜘蛛和虫子上，似乎得在里面加点巧克力。我超爱金属刨丝器，真刺激！来把巧克力刨碎了。这些巧克力片看起来真像哥德雪花，我喜欢。好啊，先生，我来帮您修个美甲吧。先把指甲稍微塑个形，这薰衣草色肯定很衬你的肤色。现在请坐到灯下，让颜色固定。来看看还有啥能用。哦，有了，这灯应该能融化巧克力刨丝。把它调到最亮的设定。全融应该不需要花多久，应该都融化好了。好哎，我的恐龙巧克力融好了，真丑，我喜欢，但看起来不像恐龙，真令人失望。这可不是我期待的。小手，你看我的巧克力爱心好了。瞧，我把它从弹弹乐弹出来，糖果在这了。哈，小手已经在宣布优胜者了。他，我才不同意呢。你竟然就这样毁了他的美甲。等等，你现在是说他才是真正的优胜者？因为我显然是最好的选择。天哪，这真可爱，真不敢相信。瞧，你也有看到吗？超棒的，他在锻炼耶！瞧他那些运动工具。这给了我一个点子，我饿了。我需要食物，立刻就要。不好意思，小姐，这是您的一桶炸鸡。好啊，这鸡有裹好面包屑，炸好，但很不诱人。闻起来超香的。等等，粉彩甜甜圈，好是好啦，但毕竟不是炸鸡。你想交换吗？我想交换。哦，我超爱炸鸡的。这些彩色甜甜圈比炸鸡好多了，但这些颜色真得换一下。那这些哥德甜甜圈好多了呢，超黑的，跟我的灵魂一样。现在能开动了。咸鸡肉真美味。你知道咸食要配啥才好吗？甜点，比如巧克力喷泉的融化巧克力。这肯定会超好吃的。进我嘴里吧，鸡肉。这食物真美味，我超爱的。这食物真令人满足，真是在呼唤我的灵魂呢。我要来吃第二个甜甜圈了。巧克力和甜甜圈一直以来都很配，这甜甜圈加上额外巧克力更美味呢。这炸鸡真是吃一个欲罢不能。哇哦，你整个有点失控了。是骨头做成的恐龙，看来小手还在运动呢。小手，你觉得呢？小手？他现在大概在举重。真好奇他还要再做几下。耶！这回我赢了，我就知道。什么鬼呀？他又判他获胜了，这是他第二次判他赢了。但上次我朝他丢东西，他便改变了主意。我还剩下一个甜甜圈，我可以再丢一次。看招！耶！再度完美中标。现在就等着吧。至少我还有剩一点这甜甜圈能吃。我赢了，是我最棒了！我赢！鸡肉晚餐。
想多花点时间和阿嬷相处吗？给她看这部影片怎么样？和朋友分享这部影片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学更多热门的秘诀。